Hello guys， 大家好，这里是奶爸英语时间。那么今天呢是周末呢我们在下午6点钟临时决定要去海边野餐在新西兰生活的好处呢，就是开半个小时的车程就会到一个非常优美的海边不论你住在哪里。那么我们今天要去的是一个叫做鸟岛的海滩。那么在这期视频里面呢，会和大家讲一讲关于海边海滩的常用的英语和物品和一些有意思的表达。如果你对这些话题感兴趣，就继续往下看吧。我们今天来的海滩叫做鸟岛 Muriwai。那么更多的景色其实是在这个悬崖的后面，也就是在这个礁石的背后。那么来海滩呢，当然很多人会觉得我要游泳要去游泳。那么一定要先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允许你游。那么要先看有没有这个各种 sign， 也就是标识。那么标识如果写着这个 warning 或者是 dangerous danger 或者 hazard 这些呢我的蛋蛋哎呦，踩得好疼踩得好疼。Alright， 第一个首先来到海边要注意的就是安全。那么游泳的时候，然后到海边呢还有这个high tide 和 low tide 要注意。所谓 high tide 呢就是涨潮涨潮呢意思就是潮水呢会涨起来那么大家知道这个当水位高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潜在的危险。那么这个是 high tide。那么还有就是如果你去海里面游泳的话，要注意它里面有这个 current， 就是洋流。那么其中一种洋流叫做 rip current， 那么也是要去特别注意，可能会把你卷走。OK， 这些呢是关于安全方面的问题。那么如果你碰到了救生员，他给你扔一个救生圈，救生圈怎么说呢？叫 life preserver。OK， 接下来我们来讲海边一些好玩的东西人在海边玩呢，当然一定要有一些基本的东西那么首先呢，像我现在在戴的这个 sunglasses 是必备的太阳镜，它是保护我们眼睛不受紫外线伤害。然后很多朋友还会戴这个 cap cap， 那么是帽子。那么在新西兰或者说在任何国家，如果你要去海边，天气晴朗的话，这个也是不能少的。防晒霜叫 sunscreen， 也就是保护你不受紫外线的伤害。另外我们很多朋友都知道拖鞋叫做 sandal， 对吧？但在海边的拖鞋呢是非常有特色的，人字拖的英文怎么说呢？叫做 flip flops。Gucci flip flops, fake it, hit your bitch in the size。那么 flip flops 呢，本身它也是一个拟声词，啪啦啪啦响的意思，所以人字拖 flip flops。OK， 这就是我们海边的常见的一些装备还有一个我也带了今天，叫做beach towel。那么 beach towel 呢，我们在海边玩的时候呢，可以把它铺开，然后呢在上面野餐或者是晒太阳对，在海边晒太阳叫做日光浴，怎么说呢？其实就很简单，就叫 sun bathing。那么如果你是为了把自己晒黑一点，那就是 sun tanning 也可以。说起这个海边日光浴什么的，那你肯定要穿跟海边的这种状态有相关的衣服服装，对吧？那么我们在海边穿的，比如说我现在穿的这个沙滩裤和美女们穿的比基尼，那么都通称为这个 bathing suit。也就是洗浴的这个服装当然也可以说这个 swimming suit，
OK， 那么男的这个沙滩裤呢叫做 trunks， 那么女的比基尼呢就是 bikini 啊，就是非常简单的这个英文。OK， 我们刚刚看到了一个这个冲浪板，冲浪板呢是冲浪是这个来海边玩的一个非常基本的一个活动。冲浪板呢叫做surfboard 有注意这个小孩玩的，就是比较小一号的这个冲浪板呢叫做这个 boogie board。这些都是鸟的足迹，应该是海鸥。那么海鸥呢，大家也肯定已经知道，叫 seagull seagull 漂流木driftwood 那么在海边呢也经常有，特别像岸边都有。比如说这个就是 driftwood。在海边的另外一项老少皆宜的活动呢，就是捡贝壳。贝壳的英文呢叫做 shell 也是那个壳牌石油的同一个词。哇哦 ！OK， 这就是跟大海有关的一些词，你记住了吗？如果没记住的话，请再看一遍。接下来呢，我要去玩沙子了。哦，对，说到玩沙子，那么在海边我们经常会看到有人会搭一个沙子的城堡，是吧？这是刚刚莫莉和妈妈鲁鲁在玩的这个东西。那么挖沙的东西呢叫做 bucket 桶 shovel 这个铲子，然后搭出来的这个沙子城堡呢就是 sand castle。 OK， 就那么简单。好的，接下来我要去找女儿玩沙子喽，哟呼！